天天咳嗽，记好一个止咳药，便宜还好用。感冒会咳嗽，咽炎会咳嗽，呛到了也会咳嗽。咳嗽非常常见，很多人觉得忍一忍也就过去了，但其实咳嗽是我们身体的信号灯，如果长期忽视治疗，反反复复，10天半个月好不了，最后可能发展成肺炎，严重了危及生命。所以，如果您或者您的家人最近有点嗓子发痒，咳声很重，咳嗽上气不接下气，咳出来的痰就是白色的，或者本身就有慢性支气管炎、上呼吸道感染这些老毛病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，用一些像止咳保片这样的中成药来调理。这个方子是由橘红、紫菀等10几种药组成，可以宣肺祛痰、止咳平喘，适合外感风寒所致的咳嗽。最后，我要给大家提醒一句，止咳药效果虽然好，平时咱们也得多关心一下自己，有空打打太极、散散步，身体底子好了，免疫力上来了，自然就不容易生病了。